可能是世界上最难转动的装置了，因为想要推动最后一个齿轮转一圈，可能要消耗掉整个宇宙的寿命都不行。它就是古戈尔齿轮。别看它长得平平无奇，其实是由100个齿轮互相串成的齿轮减速器。第一个齿轮转动10圈才能带动第二个齿轮转动1圈，第二个再转动10圈才能够带动第3个转1圈，如此层层递进。这个属性就赋予了它恐怖的指数级魔力。因为想要让第10个齿轮转动1圈的话，那么第一个齿轮就要转动10的100次方圈才行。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？假设第一个齿轮转动1圈需要1秒，那么最后一个齿轮就需要10的100次方秒，也就是3.17乘以10的93次方年，这远比宇宙的年龄还要大。这么一看，一个小小的人造设备反而把宇宙给干没了，这种感觉是不是也很酷？